关注社区动态，欢迎收看大陆佛三分钟。傍晚好，我是伟琪。新闻首先关注一宗市长涉嫌贪污而被控上庭的案件。这名市长是现任新山市长拿督阿迪阿兹哈里，他被控在担任伊斯干达公主城市长期间，在每项获批的工程中向工程承包商收取汇款。阿迪阿兹哈里今早被大马反贪污委员会官员带往新山推事法庭，申请延扣以协助调查。城审推事莫哈默·祖海米批准反贪会延扣三天，至8月13日。阿迪阿兹哈里在政府部门工作超过30年，曾在新山县土地局、居銮市议会、丰盛港县署等在内的12个单位服务，并从2017年1月7日至11月21日期间任职新山中区市议会主席。新山中区市议会随后升格为伊斯干达公主城市政厅，阿迪阿兹哈里成为该市的首任市长，并在2019年11月调任新山市长。冠病疫苗接种计划持续在州内多个地区展开。冠病疫苗接种流动巴士今天来到了士古来皇后花园，为当地200位民众接种辉瑞疫苗。他们大部分是仗友、乐龄人士或慢性病患者。他们因为登记接种疫苗后，久久没有获得预约通知，无法登记接种疫苗等原因，而在今日获得安排。这项为期一天的疫苗接种服务是由柔佛州民政党与柔佛关爱组织安排。除了在巴士上，负责单位也在皇后花园民众会堂另外设置2个接种处。柔佛关爱组织流动疫苗接种计划主任拿督阿兹利达表示，流动巴士接下来还会前往巴西古当、居銮、新邦令津以及内陆地区等，为当地民众接种疫苗。接下来把焦点转到三和港，三和港的冠病确诊病例于昨天创下24人的最高纪录。西加莫县天灾管理委员会已经暂时禁止该区居民前往县内3个疫苗接种中心接种疫苗，同时从明天起，一连4天在该区的2座礼堂，每天各为200位居民进行目标性筛检。当局是在数天前暂时禁止来自三和港数个花园的居民进入银旺路综合礼堂、立丰镇和谐礼堂和拉美市综合礼堂接种疫苗。昨天开始暂禁地区扩大至整个三和港区。此外，来自其他确诊人数较高的地区，包括丁能区顺利花园、甘榜乌沙河在野、比格金山园、比格莲屋区和甘榜西丁工地居民也被暂禁接种。西加莫卫生局一名发言人告诉本报记者，各县天灾管委会可以根据各县的疫情做出及时相对的措施，例如暂禁高风险区的居民进入疫苗接种中心。当局这么做是为了避免确诊者前往疫苗中心，给群众和前线人员带来困扰，希望有关地区的居民可以谅解。柔佛苏丹后拉热查理苏菲亚将于本月14日迎来62岁生日，不过苏丹后表示，希望各界不要为他庆生，而是以赠送物资的形式支援在抗疫前线作战的前线人员。柔佛王室脸书专页今天发布苏丹后的生日愿望。苏丹后说，他接受并且感谢所有想要替他庆生的人士，但如今的情况不一样，他对前线人员的努力不懈感到非常动容。苏丹后也说，能够给予前线人员援助作为生日礼物，对他来说将会是一个特别的庆生方式。今天的大柔佛三分钟就到这里结束，感谢您的收看，更多社区动态请继续留意新州日报、新州网。